你跟我回去，我就送一只金饭碗给你。你拿着这只金饭碗去继承你九叔的遗志，肯定风光的很啊。金饭碗，哦，那我还讨什么饭啊？卖了它，我可以吃一辈子了。九叔若泉下有知，肯定也会以我为荣的。多谢。公子莫要称呼，莫要人妻的莫，我是京城莫家的人。京城莫家。 他也是京城的，多谢莫公子了，我一定会回庄里帮你作证的。不会，公子啊，不去实在是不想连累庄里，要不您向老爷讨了不弃，做丫头吧。哎，你别嫌弃啊，我很能干的。我下人很多，不缺你一个。那我不回庄里了，就让你背我回去。这还由得了你吗？你现在跟我走。 又是过云雨，你停了再走吧。